就是会遇到这个问题啊。这个客人骑乘到一半熄火无法发动，这个是引擎压力表，有没有发现它的引擎压力不足？正常引擎压力需要有9公斤以上才会发动。引擎压力不足是什么原因造成？大概只有2个。第一点是引擎有受损，第二点大部分都是积碳造成的。为什么会是积碳造成的？因为台北市搭的车子骑乘距离比较短，如果我们没有到达工作温度就熄火了，会造成它燃烧不完全，积碳生成的速度会比较快。如果你有遇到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我建议你添加个汽油精，骑段长距离。但是如果你加的汽油精又是短途行驶，是不好的啦。汽车界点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